大家好，我大春儿，今天又来赶海了。今天带了几个人一块儿，现在潮水还没退下去，我们下去看看，先看看。这个月亮贝被镇压了，被压到五行山下，我来解救出来。里边有肉，但是死掉了，现在还在退潮，这边水还没捞下去。这是海螺，应该死掉了，海螺壳。趁着现在还在落潮，来这泥滩上找找，看到这小动物没？毛蛤，这毛蛤窝就是长这样的。我之前教过大家怎么抓、怎么认毛蛤窝，看过我之前视频的朋友们应该知道，应该都学会了。这毛蛤的生长环境就是在这个泥滩上，我脚下踩着一个，感觉硌脚。应该是一个有味道的毛蛤，收一下。看这泥滩上的毛蛤也不是很好认的，它不如那种泥沙质的海滩上那种的就比较明显。不过你看也可以啊，就是有点陷脚。来这边捡点蛤了，然后等退潮吧。这海螺死掉了，看它肉臭的，可能是涨潮的时候被海水淹死了。这是个月亮贝，这个状态活着吗？还行啊。哎，我去，打着了。看到这小鼓包没？哎，这是大文蛤，我以为是一个毛眼螺，看这痕迹，又在飙车呢。这应该是个毛眼螺，或者是鸡屎螺。哎，一个鸡屎螺，看没？毛眼螺和鸡屎螺，哎，这还有一个白蛤。这鸡屎螺屁股尖尖的，很好区分。给大家表演个绝活，开蛤了。看没？我才踩了这一块儿，得有110个吧？多不多？就是有点小，捡点大的，然后回去够做一盘的就行。主要是我怕今天潮退不下去，然后空手而归，那就尴尬了。干这个活既能减肥，还能吃到海鲜，一举两得。天马上要黑了，这些也够吃一顿的。我看去岸边上看一下，退潮的话就看看能不能抓点海螺。豪华游艇，这是个新船，也不算新船吧。哎，毛蛤，这是新保养过的船。这渔民就是开这个船出去打捞，在附近近海，这是船头，这上面起地笼的一个机器，省了人工了。新刷的漆，这样有一个毛蛤。现在天暖和，都开始出来了。这是船桨，下边带跟那个风扇似的。这个铁板是控制方向的，连到上面的机器，这船上的机器。这个船大约得几万块钱吧，等有钱我也买。这小鼓包，这就是毛眼螺，看没？太小，给它还回去。这边退下去了，但是天已经黑了，看不太清了。大海星，哎，每天都能捡一些海星，说多也不多，说少吧还真有。青岛那边已经泛滥了，这下面隐约的有一个海螺，深不深啊？都到手腕了，这么小，在水里看的挺大的。放这儿吧。这下面有个月亮贝，把石头搬，哎呀，把石头搬开好拿了，去慢一点儿。哎呀，是个活的。这月亮贝的动物还没见过什么样子的，没碰到过。这一个大成王，
钻到缝隙里边去了。抓到了，出来吧。这个，这个蛏子比较短，怎么这么短呢？这是它那个猪鼻子，猪鼻子可长，蛏子短，应该是个母的，公的一般比较长。这个天一黑看不清了，你看这个蛏王，这个大，这个就比较长，应该是个公的。这个蛏子的洞是呈像八字形的一种，这也是个母的，在沙滩上比较好认。这个大海星，哎呀，这可大，这海星比较大。一般那个蛏子在沙滩上呈八字形的，然后它的洞是斜着的，抓还不怎么好抓。这有一个海星，不过这个季节蛏子基本上都跑到石头边上了。这海星的触角会吸人，考验眼力的时候到了。哎，看着像个，这海螺这是肉，特别舒服，摸起来。今天这水退的不是很低，隐约能看到一些，不过还得摸索。这应该是一个，从上面看到水下，感觉像，就试一下，可能是个海螺。这海星有点小，哎，这海星这脚，4只脚，放过它。这天马上要黑了，快看不见了，小海螺。我带装备了，带手电了，但是这个水退不下去，手电也穿透不了这个水，暂时再往前走走，看看摸索有没有。这个还比较明显，海螺。再往前走走，没有回家。沙滩那边那个人已经回来了，我们也开始回家了，已经看不见了。他俩也没什么收获，天也晚了，退不下去了，开始慢慢涨潮了，我们就先回家了。这收获还可以。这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喜欢赶海的朋友记得点个关注，我是大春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再见。